好多老铁在家蒸的鸡蛋糕是这样的，有蜂窝眼不好吃。但今天看完我这个视频，你蒸出来的鸡蛋糕就是这样的，空碗中打入四个鸡蛋，加20克豆油，蒸出来的鸡蛋糕好吃还好看。充分搅匀以后，准备鸡蛋液 1.5 倍的温水，加入4克盐，搅拌化开，倒入鸡蛋液中，再搅拌一下。锅中水开，调中火，放入蒸屉，再放一个深盘，把蛋液倒入盘中，上面要是有浮沫就用嘴吹一下，扣上锅盖，记住每隔两分钟开盖放一下气儿。许多老铁蒸鸡蛋糕都没有放气儿的习惯，这样的话呢，鸡蛋糕都是在边上熟，边上都是蜂窝眼，口感不好。放三次以后晃动一下锅，这样有水波纹就是还没熟，再蒸两分钟，像这样有点像皮冻就熟了，这样蒸出来的鸡蛋糕特别的好吃。老弟主页分享了200多道美食了，如果有哪道是你喜欢呢，记得给老弟点个双击，有不懂的给老弟发消息，老弟看到了马上回复你，感谢支持。